在《勇者斗恶龙》问世30周年之际，主打各种可爱经典怪物的怪物狂欢派对也正式进军台湾喽！我们要扮演初出茅庐的商队大师，组织怪物队伍，展开冒险的旅程。除了精彩的主线任务剧情之外，还可以透过各种活动关卡获得各种强力怪物和装备，借此增强队伍的实力。而怪物们除了提升等级之外，也能够利用同种配对、传授特技等方式，让他们觉醒或是学习到更多强力的技能。然后玩家们就可以带着自己心爱的怪物与好友们连线，一起合力讨伐强敌咯。勇者斗恶龙的粉丝们，赶快一起加入商队大师的行列吧！